晚间哈新闻要来关心双十国庆只剩下最后两个多礼拜，据了解今年的国庆大典也很精彩，军方也会推出一系列的表演，其中备受瞩目的就是暌违多年没有再搬上台面的陆军机步333旅万金龙，长达60公尺长的巨龙到时候也会绚丽登场，围绕在总统府前的广场。橘黄色金龙伴随着锣鼓声翻腾起舞，这是享有盛名的陆军机步333旅万金龙。全长60公尺的万金龙，民国53年在已故总统蒋经国指示交付联勤司令部制作，一次舞动需出动21名官兵。自民国75年驻守在屏东万金营区，已有一甲子历史。以往我们在服兵役的时候，也会支援各种地方的这种庙会或者是节庆的活动，包括舞龙舞狮啊，以及其他的相关的民族的记忆的团体哦，来让就是军民之间可以更有这个感情的交流。万金龙最近一次演出是在民国103年国军春巡，后来因为部队编制改变和人力精简下，逐渐走入历史。不过这逢龙年，万金龙将重出江湖，十年来首次登上国庆大典。在过往，这个就是战力的表现。在国军必须是有战力的部队，他才会有这一些巨龙，他的这些活动的参与，象征333旅他们的战力能够持续的保存之外，还有办法来支援这样子的国庆活动。据了解，国庆当天会有333旅舞龙队和陆军专科学校战鼓队、李唐华民俗技艺团共同演出。除了巨龙环绕总统府前广场外，宪兵战力也不输人。为各位带来的是重型机车分列式。去年才换了新装，却无缘在国庆大典上表演。今年宪兵快速反应连卷土重来，这次将派出49辆新式重机，让观众大饱眼福。当然也少不了空军表演。即将由总统府观礼台后方进场。红蓝白三色彩烟划破天际，去年雷虎小组驾驶 AT3 高教机飞越总统府上空，场面相当震撼。而今年则预计增加7架战机冲场。双十国庆即将登场，国军全体一心，要用最精彩的演出欢庆台湾生日。记者林汉廷、张凯琳采访报道。